大家都知道，就是这个 CP。那米欧哥哥，你会有压力吗？对，所以要 cheers away from me for you。帅帅，大家好，我是六月。今天我们来到住宅区，可是不是要做家访，我们今天要去探班，探谁的班呢？啊，遇见你真香！我已经闻到食物的味道了，所以我们今天主要是来吃，哎，不对，还是要顺便访问一下主要的演员 ，Let's go。让我们欢迎《遇见你真香》的主要演员，欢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轩婷，在戏里我饰演常喜悦。Hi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罗密欧，在戏里面我是饰演 Chef Ray 刘晨光。大家好，我是 Tasha 刘依琳，我在戏里面演的是 Z。来，你们想要选择是要三分钟介绍你的角色呢，还是你要三个字介绍你的角色？三个字，很爱吃，爱吃鬼，帅厨师。哇哦，发花痴，耶，可以。就简单来说，我们的关系就是他们两个是好朋友，他喜欢我，而我喜欢他。但是呢，其实这部剧我也有在里面，然后我是喜欢他的。嗯，像你拍这种感情戏的时候，就更会有幻想，就想说哇，如果这男生真的在剧里面的这个动作，在现实生活中这样子对你做的话，你会觉得呜，好心动。我觉得每当他煮东西的时候，我都觉得你要不要嫁给我？Because 我就觉得来，我很喜欢会煮的男生。我就看到他很会煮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哇，太有魅力了。如果现实生活中也可以找到一个这样子的男生，就真的太棒。我其实在这部戏跟勋蛮多戏份的，嗯，然后我觉得我会喜欢这种类型的男生，因为他很搞笑，然后他会唱歌啊这些。我觉得女生跟他在一起会非常开心，很好玩。所以你觉得你会选择勋是吗？对，真实现实生活中吗？对啊。来说你喜欢谁呢？没有，我是说常胜军那个角色。Oh my god！ 你要讲清楚吗？因为你是说剧里面跟他现实生活中都差不多那个关系嘛，所以就是你喜欢他的角色，就表示你喜欢这种类型。对，因为我们在剧里面，我们三个人都跟你有纠缠。啊，是。你觉得如果真的现实生活中遇到的话，你会比较喜欢哪一个？就戏里的角色啊，戏里的角色，戏里的角色。不然等一下我们要下去打架，不要淘汰我。你已经被淘汰了，因为你戏里的角色真的是真的好讨人厌的。I'm so perfect， 你怎么可能不喜欢我？就是这样子。那我觉得可能会是 Tasha， 我本人。我觉得我会比较 indecisive， 有时候，所以我可能需要我另外一半比较 decisive 一点，所以我可以说我是个小男人啊，会顺着他。因为之前就是过江新娘很红嘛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这个 CP， Chantel 跟徐冰哥哥。那米欧哥哥，你会有压力吗？我觉得这压力有没有也没关系，因为我觉得反正是戏里的一个故事嘛。虽然他们是 CP， 可是我觉得我进入他们的这个类似像三角恋，也是另外一种感觉。在剧里面的话，就是主要都是 Chef Ray 在煮，对不对？然后我看到那一位另外一位 Chef， 他们现在在拍 Close Up， 我就说哇，好诱人哦！他是我的替手，因为老实说，切工这种真的说不是一两天你能做到的东西，所以为了拍得很精致、很细腻的时候，我们需要一个真的厨师。所以在这部戏其实你会看到很多很特别的食材，比如像有一些什么 Nitrogen 的，还有一些冰淇淋。监制呢，其实他们花了很多时间来找一个左手的一个厨师，因为我本身是用左手，所以好不容易再找到一个，可是一找就找到一个 Master Chef 的冠军。哇 ，Master Chef 的冠军，也就是我的右手，因为我们两个都是左手的，所以左手的人最棒。我觉得还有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大家会很好奇的，你们现在基本上都是单身状态吗？是不是会想要谈个恋爱？对啦，因为我都已经要27岁啦，就也应该谈恋爱了吧。我理想结婚是年纪可能会是35岁吧。我没有想过要结婚哎。其实我从小到大，我一直觉得我会一个人，生老病死。我是 open to 结婚，可是我觉得要遇到对的人。那米欧哥哥呢？年纪最大的演员，他几岁？37。这里才八。看不出哎，所以要 cheers away from me for you。你真的很不会聊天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我也是像他现在这样子，我不需要说要结婚什么这样子。那如果就是
让你们用一种食物来形容彼此。我刚刚在想这个东西耶，我会讲它是 lime sorbet， 因为我就觉得它很清香，然后 very refreshing。那你会用什么食物形容它是吧？我会用 crème brûlée。因为 crème brûlée 上面那层呢是比较硬、比较焦，因为你看它很 tough， 可是它里面是外更内柔，里面是比较。Yeah， 然后火锅咯，因为每次见到它都有不一样的料跟我 share， 你知道吗？哦 ，Yeah， 它生活上发生的东西，它工作上发生的东西都会跟我分享，所以我觉得好像火锅一样，每次吃都是不一样的经验。好，那最后就是你要不要告诉一下大家，就是你觉得说这部剧里面为什么一定要看？遇见你真香，一听就知道跟美食有关系，而是个爱情、食物爱情的故事。然后我觉得，其实我也拍过很多跟美食有关的题材，可是这一次呢，是我第一次拍到，我觉得真的把食物拍到非常漂亮啊。故事也因为这部戏，可能也写了一些特别的这个 dishes， 然后厨师呢就特地做这道菜出来。可以再问最后一个，就是用不同的情绪来讲遇见你真香。请接着收看遇见你真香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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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古代的版本是不是？不是，这是要40岁的版本。遇见你真香，12月19号起，星期一至星期五晚上9点，我们八频道见。嘿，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开启小铃铛通知，视频不漏开哦，拜拜。